分量到底是要怎么计算呢？我就在 Google 那边看到有不同的计算法，有看到这个 category ABC 吗？ A 的意思是 below 30岁，就是30岁以下用这一个计算法，然后 B 呢就是30岁到55岁之间的计算法，而 C 呢就是55岁以上的计算法。那要怎么计算呢？ Let's say 拿我的体重来做一个 example， 做一个例子，是48 kg 公斤，48公斤乘40就大概要1920个 ml 的水分，大概就是 1.92 liter 一天的水分量。 OK， 这个是 A 的 category， A 的 category 是 below 30岁的计算法。 OK， B 的呢就是48公斤乘35，大概就是1680 ml 一天的水分量，也就是说 B 的 category 是30岁到55岁之间的计算法。 And then C 呢就是48公斤乘30，大概就是需要1440 ml 水分一天的水分量，也就是说 1.44 里的。 OK， C 的 category 呢就是 for 55岁以上年级的这个计算法，所以大家需要去参考，去计算一下大家的身体的体重是属于哪一个 category， 再乘以多少，就知道一天所需要的那个水分量是多少，也就是说一天不能少过这一个水分量。如果你少过的话，那你就要注意咯，会影响我们的那个肾脏，会影响我们的膀胱，也就是说会有膀胱炎的风险或者是肾脏病的风险。所以喝水真的很重要哦，不要看小那一个水，我们的人体不是90%都是水分制造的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补充足够属自己体型的一个水分量。但是一天的话，我喝是大概都是2.5到3个liter左右。总之口渴了喝水，那就是最好的解决方案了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记得 subscribe 我的频道哦。